谁在那里？我这是造了什么孽？烧鸡？看看，这是什么？烧鸡。这化兽人都是吃素的，你怎么拿到的？我特地去打点了一下关系，专门给公主弄来的。好东西嘛，就应该大家分享。啊，对不起啊。谁在那里？李雄，是奎木兰让你来的。你已经不是我的隐卫，以后你没有必要做这些。不是奎木兰，是我自己想这么做。我今天是想来告诉你，川儿找到了。他在哪儿？我现在就去找他。你先别着急，川儿。他现在身体虚弱，奎木狼说等他明日身体恢复的差不多了之后，再与马云雄一起对峙，共同审问。